哈哈，又是第5人格。然后这位先知乐是我来的，肩上的这位红色的东西嘞，就是柠檬，大概是一只普通的对局了。对面是蜡像师，因为我没有屏幕录影这个功效，所以录影的是柠檬。这边柠檬呢，用那个树叶弹走了蜡像针，但好帅，这师傅我先拜了啊！淼淼是真的帅呀，我自己好帅耶！这边本来躲着呢，我是没事的。结果被自己转来转去作死了。这边我被打了一下，所以小女孩就下来了，然后就没了我的视角。可恶，柠檬竟然没有拍到，我很帅的在溜轨，趁我溜轨，柠檬趁机把电机点了，然后呢，我就成功溜轨拖到联盟跑掉，然后他就这样跑了，一点也不带伤心的感觉，哼。